我姨妈说啊，第一次很贵的，要值100块耶。你有吗？你有吗？哼！女孩在游船上被三个男孩轮流欺负，她拼命反抗，最后被一个大巴掌打过去。她妥协了。女孩名叫水尾，反正已经失去了自己最宝贵的东西，她也彻底准备离开这个战乱的地方。越战时期，奔赴战场的美国大兵经常会在这个湾仔停留，因此这里的女人很多都靠风情来生存。这里生意做得最大的要属梦露妈咪。这次她回到乡下寻找年轻貌美的小姑娘，家境贫寒但长得漂亮的水尾很快就中选了。为了和表妹一起，她还亲自和梦露求情，梦露爽快地答应。就这样，她带着表妹来到了湾仔。因为他们是农村来的，皮肤黄，打扮的土气，这里的大姐小莲玉十分瞧不起他们。不过好在水尾聪明又漂亮，在众多女孩中很快就拔得头筹。这天他们正在换衣服的时候，角落里突然多出一个男人，他风度翩翩，年轻气盛，但幼年丧母，是小莲玉将他带大的。小莲玉非常喜欢他，每次见面都送给他一个巨大的唇印。可吉米根本不喜欢这个老女人，他一直盼望着远在他乡的父亲可以将自己带走，因为是女人圈中唯一的男人，这些女人们都想跟他上床。可那些女人和吉米说一句话，小莲玉都要发飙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，水尾也喜欢上了这个风度翩翩的男人。这天吉米被混混阿飞围堵，眼看就要小命不保，水尾及时出现，机智的将他救下，吉米这才注意到他，两人之间暗生情愫，一切都发展得非常顺利。可直到这天，水尾喝茶的时候突然呕吐不止，他有一种不好的预感，果不其然，他怀孕了。女人为了追求自己的爱情，居然拿起钩子狠狠地刺穿自己的下体，只有这样才能打掉肚子里的孩子。水尾发现自己怀孕后，本想向小莲玉求助，可她根本没有想管自己的意思，甚至还准备将她送回乡下。水尾不甘心，无奈之下她只好自己动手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她经常偷偷和吉米约会，他们开着跑车出去玩，还会送水尾美丽的项链。我看我们打 kiss。 打 kiss？ 嗯，想不出话说啦。一边打一边想。吉米坦言告诉他，他根本不喜欢小莲玉，总之除了他爸爸以外，吉米最疼的就是他了。两人的感情越来越明显，就连小莲玉都看出了两人的暧昧。看到小莲玉再一次将吉米带走，水尾喝一杯酒给自己壮胆，这一次他准备去摊牌了。可他还没找到小莲玉，就被吉米拦住。吉米深情地吻住他，并祝他新年快乐。可常在河边走，哪能不湿鞋。吉米在换衣服的时候被小莲玉看到了他的情侣纹身，小莲玉发疯似的检查那些女孩的手臂，果不其然在水尾的胳膊上看到了同样的图案。我走走，去道歉，把它刮掉。你好好的想想，湾仔这个地区一家不要你就全都不要你了，我到街上去卖。经过这次，师徒两人彻底闹掰。水尾本想跟吉米私奔，可就在这时，吉米找到了自己的父亲，他要离开了。水尾痛哭流涕，为何命运对他如此不公。此时的他在这个城市已经无法生存，他和表妹用了自己所有的积蓄开了一家店，可因为得罪了小莲玉，不仅招牌被打碎，两个女孩也被暴打了一顿。无奈之下，他只好离开这座容不下他的城市。站街小姐工作时情窦初开，爱上了不该爱的男人，水尾被打后彻底离开。不过他没有选择回到乡下，而是找人另谋出路。他找到了当地的大姐大英姐当自己的保护伞，并提出自己开店给她50%的利润。在英姐的保护下，水尾的店不但开了下去，生意还非常火爆。他也像小莲玉一样招收了不少年轻貌美的姑娘，而他成为了人人羡慕的大老板。但水尾觉得还不够，在英姐的帮助下，两人又开了一家夜总会。此时的小莲玉没有士兵们的接济，生意越来越差。如今他生了重病，躺在床上无人问津。水尾得知此事后前来看望，看到他如今住在破败不堪的出租房里，水尾惦记着他曾经带自己出道的恩情，放下了两人之间的隔阂。聊了不久后，水尾便离开了，而小莲玉也重病去世。不久后，吉米从国外回来，此时的他已经有了一个儿子。他回到这边需要找一个合适的人结婚，大家都认为水尾是第一人选，就连水尾都暗自期待。他为了吉米已经准备提前退休，甚至做好了当后妈的准备。可吉米并没有找他，而是看上了一个咖啡店女工，可怜的水尾成了两人的媒人，他瞬间成了所有人的笑话。婚礼上，水尾看着两人接吻，心里异常不是滋味。时间一点一点过去了，黑老大为了收保护费盯上了水尾和英姐，英姐不服气，被他们割掉了一只耳朵。在黑老大的威胁下，两人的生意越来越难做。自从那次开始，每次生意失败或者碰到不开心的事，水尾都会回来在小莲玉的房间住一段时间。他似乎走了小莲玉的那条路，也似乎比他还要悲惨。人生就是这样，充斥着不完美甚至痛苦，只有自己扶持自己，好好活着。